六级前我要拿优势。暴君们狭隘又弱小，我却不是。他也没闪了呀，他被我推了一下，很关键这一下，偷 A 到他一下。下路直接拿下一血，波比没闪现，中路也完成单杀 ，OK。难道说？难道说？不怕被你笑话。扔掉你的中心吧。好起来了。怎么说嘛？残血极限一个 EQ 二个 AW， 来我一手，直接开机跑。没事，他没闪的，杀这个，这个后面有一个。后面有一个，开了是吧？买个鞋子，买个鞋子。掘墓这英雄前期帮不到打野的，六阿奇可能不了解掘墓，掘墓他能抓的条件是他的有鬼，没鬼这掘墓还不如一波小兵有战斗力呢。不了解掘墓这个英雄，他压根就帮不了打野。这些脸庞里有些是我非常在意我的。哎，要吃就一起吃嘛！啊，客气什么？你不会想补这个炮车吧？这些岛屿的死人们起来惩罚你了。你们看什么东西？咱没闪现的。
不要们都赶去屠场吧。 走，看来这把应该是十拿九稳了，看下把生死局了。嗯，成败在此一举啊，十拿十稳啊 ，OK， 十拿十稳。 他学了3级 W， 就是为了让我 AW 打不出来吗？这么个理解不？我说我 AW 那个框怎么没有掉？ 太离谱了！我要 A 三下啊、嗯，差点没给我放出来！我靠，怎么还有掘墓组 W 啊？本来是 AW 就直接破掉他的框了的，但结果他这么玩的话，我就 AW 就破不掉他的框了。 哎，我操！这被框子塔下，那不是直接记忆了？要么你就闪击我，不用闪击，再补个2块钱 ，OK。 哎，你没大。你好。 每个人都有选择，你选择了找死。我也不知道，一个优势炮就被一个劣势挖机机压2级，这不刷野的。 太能回血了！和平只会眷顾弱者。你好。 炮车没了。
三个人，我操，走了走了走了，这么多人保他出去。他应该知道我在这里蹲他的。哎，我怎么 A 到那个框了？我点的是这个掘墓啊。钻出来。哎呀，这个框好烦啊，不让我走位拉一下了。没事，那杀个挖掘机也不错的。小丑的各位，我要一打不外枪 Q 的，鼠标没点过去。这掘墓还跑了，我闪现还没了。难受，太难受了。我们都是群狼，群狼流血吧。他这个三级 W 真的好烦啊，本来我 AW 那个笼子直接破掉了的，随便杀他点三级 W， 我操，真的不好 A， 因为必须得 A 三下， AW 也两下，你最少会被困住个这个，至少会被困住个将近两秒钟啊。哇，这回血真暴力啊。Q 不出来。我操，封不住了。有点倒霉啊。运气有点不好，我只能说。有先锋吗？有先锋可以一波啊。哦，这确实是个新理解，这确实是我没想到的东西，这个老掘墓啊，三级 W。好恶心啊，不然他至少要多死两波的。
开中塔呗，我吐了，这么快。 大哥还在，有没有好兄弟？人家喂鱼了，走吧。OK， 我直接 B， 来个秒表。这是狼群的战斗。 那边什么情况？破了两路，得抓紧破。吓死哥们！怎么抓我又不抓了？ 太吓人了，我直接交闪了，我有个血手，他秒不掉我，打不掉了吧？接着打呗。嘿，金身啊，我得先闪出来啊！你差钱是吧？ 我不想买复活甲，我的金身秒表还没用呢，还没有爽一下，先不买秒表了吧。哎，我吐了这个矿。 哎，我阿金生的，这怎么办？哎，算了，我不想杀我呀。